一颗赛季啊，可以。啊，我的奶茶呢？我要吸毒了。我是不是有点不走心？不是这个一，是一。我觉得这个比较有文化。哇塞，你很有想法，少女，我很欣赏你。那必须的，跟我学跳舞吧。好呀，好呀。不，我觉得我每天在跟你学跳舞，真的。自从来了这个兵营，对、太辛苦了。没有，这肌肉都练成了。明天我们还要有非常有趣的一个技能要爆发了，敬请期待。敬请期待吧。然后今天晚上回去好好练习一下。我要展示一下我刚刚灵感迸发的时候写的一句打了个喷，谁在想我？我。你看，这是上。你撒谎，你就在这里。我还是在想你。以我们的距离，虽然只有5到10。哎，这你写的？对。哇、啊，我差一点都认不出来了，以为是我写的。哇。哇塞，好感动啊！这样吗？真是想吗？回答，想。曲，为什么要曲？因为美，因为美如画，所以要娶回家。然后这是红旗。哇塞，这么有想法。哎，这么有想法，像你深深感到了，就是新一代。鲜肉的力量，我觉得我要下岗了。首先我要被栗子殴打一顿，然后回去之后，神庙可能会夜里来找我谈话。其实我以前一直以为你跟栗子是一个房间。是吗？对。为什么？感觉你们两个很配一样。我们两个，两不可告人的秘密有一公啊，不，我是公。我刚好暴露了。我们看看这边还有。还有的呀，被我弄废了一张，然后这边还有几张这个被挂在这儿啊。我比较喜欢，我都会听到什么好鬼畜。我觉得我比较喜欢第二幅，我都想拿回去自己贴的了。我已经不想送给你了。这是怪兽的声音吗？好像是的。哎，不对呀，怎么那么像陈英？啊，这个是哪？他们第三轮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第三轮几票，反正大家开心就好。我也反正挺开心的。明天节目，结束之后我们也要回家过年了，然后可能在过年的日子里，不能跟大家在直播见，但是我们会发一些视频。对，我打算回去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房间呀。Wow. 我的小伙伴啊，我爸爸妈妈，哎，不对，化掉之类的。哎，宇哥，我们来唱歌吧。No， 我拒绝，我实力拒绝。我可以静静的看着你。我也想静静的看着你。你就唱吧，你唱吧。让时间静止在这一刻。时间静止这个游戏好像对他们并不管用。夜蝶不要了，上回唱夜蝶了，我不能跟谁都唱夜蝶，这样会显得我很渣的样子。呵呵，是什么意思？害怕。最近我们群里好久没有发红包了。还记得第一期节目结束之后，我建立了我们的小群。对，然后你知道吗？我当时鱼哥发了一个红包，我一点开，我居然拿了80多，吓死我了！80多算什么？天哪！以后还会有的，等着过年。你知道子杰大人的红包，我最多也只抢过70。哇塞！不能让他们听到，不然他会扣我的税的。我拿税钱发红包。土豪鱼，当时我心里就决定了，我一定要嫁给他。啊！这么直接，我喜欢。必须的，我们东，我们北方，我们东北，你暴露什么？难道你是东北的？我一直觉得我灵魂上是个东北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其实我怀疑你很久了，是吧？是不是觉得我的口音特别亲切？为什么？武汉人是这样的吗？但其实我口音里面还有一点北京味儿。啊、对，突然想起来，我们队的李青阳，就库玛，
他也是武汉人哦，他一口东北话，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这是为什么呢？难道武汉人很多亲戚在东北吗？很有可能，但是我没有东北的亲戚，我身边连东北朋友都没有。天哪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莫名其妙的成这样了，好神奇，一定是你们跟我待久了。对对对对对，最近这个趋势越来越严重了，本来我还有一点萌萌的台湾腔的，但是最近也没有了。台湾腔谁不会啊？台湾腔可以向小乌龟前辈学习吗？很简单好不好，谁都会说的。我问你，你是在抠脚吗？我只是，你们不要这样，太坏了，这个垫子你知道吗？这垫子在下面一直打我的腿，我要把它推开。太坏了，你们要是抠脚了，真是，我的脚在这里很好的，你看，那鞋带开了啊，系个鞋带。不要在意，不要吃兔兔嘛！看我有好好穿鞋的，我没有光脚。天哪，你看在干什么？他们说，一个东北人等于一枚语言核武器。核武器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为什么我一口东北话了。因为之前我室友是个新疆人，室友是三个新疆人，然后其中有个新疆人特别喜欢说东北话。我居然被一个新疆人教会了说东北话，你知道新疆离东北有多远吗？天哪！哎，他们说你有一箱袜子。对呀、啊，就是过生日的时候，我的饭可我可爱的、亲爱的、敬爱的、我伟大的饭们送给我的。天哪，噜，太幸福了！我也想要一箱。不过他很快就被我消灭掉了，因为我到处送礼。新年到了，大家需要袜子吗？欢迎来到我的房间，好呀，我今晚就去。三四七，真的吗？对，我真的去哦。而且我没有人，我想去看你的兔兔。怎么可以吃兔兔？没有，它已经被吃了。好吃吗？做成啥了？没吃到。是什么？就我回来之后它就被吃了。麻辣兔头啊，爆炒什么来着吧？什么什么兔？哎。有一个朋友是被南方的室友教会说东北话的，他就跟我室友一样，我室友是被我教会的，挺好的，这是我的新的口头禅。发现那时候一开始他来的时候特别嗲，然后完了之后出现啥事啥玩意儿了，啥玩意儿了，啥玩意儿，不能，我不能笑，他们说我一笑就崩，所以我就不笑了，崩崩更健康。我觉得这个小电视直播的意义就在截崩图，你知道吗？对对对，我每天可以收获一大堆。那天我在吃棒棒糖，是多么可爱的一个画面。然后他们截成了我就拿着手机，一根那个不知名的柱状物体，细细的，还闭着眼睛，特别享受的样子，超兴奋。一颗赛艇。就像一个班里有一个乌的人一样，一个东北人可以带出一片东北人。一片大草原即将都是我的。不，只有我是你的。天哪，终于实力秀了一波啊，太开心了。不不不，你们什么都没看到，所以这个直播一定要修剪一下才能放出去，不然以后我没办法混了。上传的朋友一定要记得修剪哦。一定要记得修剪。桌子上很多红色的手印，好像是我印上去的，为什么？是这个吗？哦，掉色！天哪，可怕、啊！感觉可以写一个单写什么单美，一个灵异文。他说有什么新年愿望吗？啊，你们有什么新年愿望吗？在想，我回家的话是不是、是问我们吗？对呀、哦，我没什么想问。哎，鱼哥，你鼻子红红的、就是，红红的，我怀疑是被你自己印上去的。哦，好吧，不用管，直播很白的。我在想今年回家是不是收不到红包了，压岁钱。别逗了，我们其实已经到了发红包的年纪了。哦不，我还是个宝宝，我还是个宝宝。好好好，我要上学。你是我的宝宝。我热爱学习，我爱上学，所以我需要一些就是学业的资金，所以回去一定要汇报好成绩，然后很乖乖的坐在那种年夜饭的桌上，然后向大家介绍、比如说什么阿姨叔叔啊给红包。对，这不怎么行，我这么大年纪了。最近学习怎么样啊？听说你在那个 SNH48 发展哦。
我有在电视上看的那个组合哦。然后心里表面会装作一脸没就是没有什么，这没有什么。对，这没有什么，只不过没平常上上电视啦，什么直播啊，真讨厌，总上直播上电视，好困扰、哦。哎呀，白日梦，白日梦。回去要给弟弟跟家人带一些礼物。就今天早上本来想打那个快递电话来着，因为我的印象中还停留在我们现在还有很久才放假。对啊，没想到快递公司已经休假很久了。你知道吗？我们食堂都没有饭吃了，我现在心情好塞啊。外卖也放假，外卖也放假了。今天我这个世界怎么了？大家都去哪儿了？上海的路上很多车都不见了，你有发现吗？对。就最近以前每天来录影棚要坐一个半小时，对，今天是半个小时，半个小时到了，然后我都没有睡爽，我还在睡梦中，今天做了个梦。哎，你感冒了吗？对呀、啊，我没有吸鼻涕，我没有。都要上天，上天是。我这几天吃什么过的？我吃瓜子过的呀，特别棒，嘎嘣脆。